泡泡喉咙也没给我痰，昨天晚上睡觉半夜挺咳的，半夜到11点过就开始咳吐起来，然后今天早上估计早晚冷空气啊，然后也是有点那口痰上来，然后就很咳。我问了在学校里怎么样，老师说学校里白天还好，如果去室外运动的话，那个就是那口痰会呛上来。我带他去市医看一下。可以，都好多天了，好久了，去验个血了。对啊，家边上这个医院配了2、3次药吃的都没用，万一时间拖久了，那个引起肺炎就麻烦啊。等下我们早点去接他，把他接出来去市医，我挂一个号。好，我洗个头啊。好。拿文件是吧？好。最近这个腰细了，这裤子这穿都往下掉。这条裤子我还是改过的嘞，上次买的时候又这么大了。是的。啊？啊，对，时间买是吧？洗个头。目的地，人来人往里满是善意。我们家楼下15楼终于卖出去了，这2天在装修，每天早上8点多开始打电钻，还睡都睡不好。慢慢走回家，就这样虚度着你。这2缕头发掉下来，有那么搞笑？没绑上去。虽然上脸是比较清透，然后在后面加一层这个气垫的话，妆感会强一点。这2者不烘托啊。气垫有点遮瑕的效果，这气垫。我的眼窝太深了，就导致我的眼皮上都是有点黑黑的，还有黑眼圈。他说让我搞点这个遮瑕呀，给它稍微的修饰一下。昨天化妆老师那边学的。现在去接小泡芙。晚上烧个肉蟹堡。你先买来了？我早上买来了，弄干净放冰箱。哇塞！肉蟹堡可以放点洋葱、土豆进去。哎，对，都有。土豆把它切块放进去。哎，洋葱、土豆，炒一下。鸡翅呀、鸡爪呀，是吧？你都买了？都买了。哇塞，那肯定很好吃。我都弄好了喂。听都好吃。就。我说看一下小叶老师和泡泡呢。今天中午没睡哦。没睡呀？那在路上睡一会儿吧。在路上睡一会儿。跟小叶老师拜拜。拜拜。去吧。跟小叶老师拜拜。还好的。好，拜拜，跟叔叔拜拜。去吧，拜拜。他一定要把那些衣服放包里。好，拜拜。妈妈带你去医院看一下，这口痰，每天晚上半夜都要咳吐。下午没睡。没睡啊？没。你不睡觉在干嘛？被那个大同学吵醒。吵醒了。那大同学没睡，然后。那我们去哪里？妈妈带你去市医，还是市医好。这口痰。半夜今天早上6点过是不是也在咳呀？妈妈还说怎么回事呢？以前早上都不会的，今天早上也会了。然后就这种声音咳起来，发呛。就这里的声音感觉很粗，咳起来，听起来还好。阿姨她现在大点，如果按小时候早就肺炎。哎，她现在大起来，抵抗力好起来。也熬不了这么久啊，也蛮久了喂。如果小时候的话，有这样症状，2、3天没去看的话就肺炎了。现在长大了，棒多了，是不是啊？抵抗力好多了啊！那好像不能说，呸！他是前2天就咳了，大概有1周多了哈。然后前面有2天发烧，然后我们是在我们家边上那个市3看的，然后看了以后发烧好了，然后在咳嗽里面也是口痰是一直没好，然后再吃的那些化痰的药什么都没有什么用，有点频繁。正好，那手手不去动，正好，泡泡最棒了。又拍我。哦。拍放心一点，拍好了一下就好了。走，去找医生吗？上去就好了。泡泡来了。来，泡泡，拍好了。拍好了。有。支气管炎，他是用这些药有用吗？药应该药可能你还要吃疗程还不够。
肺炎是没有的，就支气管炎。哦，有支气管炎。配雾化吗？对，配雾化吧。那个化痰快一点。我把拿回家里去转。我们家有机器的，但他这种支气管，他小时候也是支气管不怎么好，长大是不是？他气管比较敏感，他过敏体质。对，过敏体质。那如果但是支气管炎严重吗？他不是很严重。家里过敏药不要吃了哦。不用吃。如果咳嗽，吃个5天也没好，再来复查。好。5天以后没好再来复查。雾化药真的。拿了个雾化的面罩，其实雾化还是要伤害你的机器。那也没办法，这不是吃了10天药都没用吗？而且他支气管炎又出来了。是的，他这个气到医生说就是他的气管太敏感了，敏感宝宝。那好，庆幸在现在越长大，就是越来越好，那不像小时候一下那个没弄好就是支气管炎肺。这么多呢？没有个袋子。回家喽，这个点回家最堵了，大梁。对。限行申请了吗？没有，我们走下面过，时间差不多了。啊。鸡饼啊，这些奶茶你都不能喝，知道吗？酸奶糖少了你可以喝一点，哎。对我好了呢。好了可以稍微喝一点。哦。来电话说他在等。干什么啊？拿了包空盒子，放冰箱里过几天，它是变质了。吃完的奶酪放在冰箱里还能再变出来？啊。哼，冰箱会生宝宝的。啊。这里好疼啊！啊，这里是有点肿了。你嘴巴涂什么了？红彤彤的，要把装卸了。哎呀，按去都疼。哎，弄点大娘，你帮我买支那个红霉素眼膏呢？这里有。有吗？对，哎。我洗掉擦一下。睫毛根部肿上来的。我记得小时候啊，就是如果这种肿的话，一般是眼头肿，会弄个那个鬃毛，那个粗粗那种鬃毛往这个眼睛孔里面给它转，很舒服的，会流很多眼泪水，很痒。但是我这个是眼尾这里，在这里吗？啊。这个？对。是软膏。一样的。是眼膏。一样的。它不是有专门用眼部的吗？一样的，什么都是红霉素。它就是用疱疹的嘞。一样的。你确定哦？不要给我们瞎掉。确定。相许度着年华，没牵挂，只有晚风轻拂。下面，然后看看爸爸背上有没有一颗颗来帮爸爸磕掉。爸爸改天给你买甜甜圈吃。没有。有的，一颗一颗，用你的手指甲把它磕掉。快点，动起来，木。哇塞，这一锅具有食欲啊！然后还炒一点青菜泡泡吃。空瓶的那个你妈妈的那个辣椒酱。妈妈酸奶。酸奶等下就到了，酸奶马上到了，给他买了那个澳洲酸奶，之前在澳洲不是喝过的吗？在澳洲我们喝过的呀，是吧？阿姨来吃啊。以前不上班的时候觉得点蟹肉堡，下班的蟹肉堡一点很幸福啊。是。吃不完，晚上还可以留个单夜宵。你太瘦了，多吃点夜宵。在减肥。800肉，你说的800。这鸡爪好吃，金针菇也好吃。里面还有金针菇。料很多。还买了素质螃蟹啊。
4只螃蟹，4个鸡翅，这盘多少钱10个虾，螃蟹这个45，一个45啊？不是1斤嘛，4个，1斤45。就这样虚度着年华。我们太贵。前2天跟孙秋就是那个龙虾，一份龙虾卖400多块钱啊。换街应该挣钱的哈。阿姨每天想着法子烧点什么吃呀。这买菜最动脑筋，所以说家庭主妇很不容易呢，很难买菜，到菜场都不知道买什么菜。要合大家的口味。阿姨可以关注个什么，比如说那种美食博主啊，家烧的美食博主，看他每天烧什么菜。你自己说你把我那印章印墙上，对吗？这行为？还把它画嘴巴上，然后就自己偷偷摸摸来自来水上拿那个湿巾，自己默默去擦，你知道自己犯错了吧？上次挂在那里挨打，知道不？有点忘记了啊。让我看到嘴巴上红红的，我还以为它是涂了口红，才后来一看是把那个章上面的红色全部抹到自己嘴巴上。你是盖自己嘴巴了吗？他现在饭有点不喜欢吃。把菜菜和饭饭吃了才能喝酸奶，不然没得喝。等一下还要做雾化，知道不？哭也不行，哭也不行。自己把眼泪擦了吧，拿纸。去哪里？因为今夜的风太和煦。